我们这节课呢来讲解一下这个效果的制作方法。这个片子呢是我在2015年4月份的时候呢做了一个小测试，使用的方法呢就通过 CCD 的声音效果器去驱动这些灯光，然后呢把这些灯光导入 AE， 我们添加粒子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最终效果。在讲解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先安装一个插件，就 CCD 和 AE 互导的一个插件。有了这个插件呢，我们才能把 CCD 的灯光啊、摄像机啊导入到 AE 里边。我们看一下，就这两个插件，选择这两个插件，然后呢 Ctrl+C 拷贝一下。我们选择 AE 这个图标，右键属性，打开文件夹位置。我们找到 Plugin。然后呢，我们 Ctrl+V 粘贴一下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安装成功了。这两个插件呢，也是 CCD 自带的。我们看一下在哪里找到呢？我们选择 CCD， 右键属性，打开文件夹位置。我们看到这里呢，会有一个插件，我们找到 AE Import Windows CC， 在这里呢，我是改过名字的。当你安装完这两个插件之后啊，基本上呢你是不会出问题的，但是如果你出问题的话呢，这是因为呢你的 CCD 和 AE 的版本呢不兼容，你可以换一个版本。我们现在呢打开 CCD 来看一下。我们首先呢是有一个声音效果器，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就驱动这个样条，这个样条呢是一个动力学样条。我们这个案例呢会稍微的有一点复杂，使用到的知识点呢也比较多。如果你在观看的时候呢觉得有点复杂，有点困难，你就当呢开阔一下眼界啊。当我们在后边呢学的更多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回头来再看一遍。我们来播放看一下。在这里呢，我首先使用这个球体呢来驱动这个样条，这个样条呢是一个动力学样条。然后呢，我们克隆一个灯光。克隆的灯光呢是基于样条的，我们对这个灯光呢也添加了一个效果器，就声音效果器，去影响它的颜色，还有呢它的位置。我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打开一下，播放。我们来演示一下。Ctrl+N 新建一个工程。首先呢，我们新建一个螺旋对象。我们Ctrl+D 把这个工程呢设置为25帧每秒。我们让它的半径呢都是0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是一个很纯粹的样条。我们让它高度呢长一点，比如说呢改为400。我们对这个螺旋线呢按 C 键转换为可编辑对象。我们看一下它的点，我们可以看到呢它有这么多的点。现在呢我们选择这个螺旋线，对它添加毛发里边的样条动力学。当然了，这里的知识点呢我们还没有讲到，你可以先跟着呢操作一下。如果觉得有困难的话呢，就先看一下这个流程。我们对它添加样条动力学之后啊，你可以看到它就会下落。因为呢，它现在会受到重力的影响。我们把这个总的时长呢改为600帧。我们选择某一个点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边的属性。我们点击属性的时候呢，这里呢会有一个固定，我们设置一下。你看啊，它现在呢，
它就固定在这里。你可以看到这两个样条啊，它就像是一个绳子一样。那好，它之所以会下降，是因为呢它受到一个重力的影响。我们把这个重力呢改为0，你看它现在呢就没有反应了。我们把这个固定呢清除一下。在样条动力学里边呢会有一个什么属性啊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找到毛发里边的，这里呢会有一个约束，我们可以把某一个点啊约束到一个对象上面。我们新建一个球体来看一下，把这个球体呢变得小一点，按 C 键转换为可编辑对象。我们把它呢向上稍微移动一点。我们选择这个样条，在点级别的模式下呢，我们选择一个点，然后呢我们对它添加毛发里边的约束。约束呢就是把这个点约束到某一个对象上边。我们把这个对象呢拖进来，然后呢我们点击设置一下。那现在呢它就会把这个点呢约束在这个球体上边。我们播放的时候呢，它当然是没有任何反应的，因为这个球体呢它没有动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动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样条呢它就会有这样动力学运动，看起来呢很真实。那好，我们现在呢后退一下，回到最开始的地方。那现在呢我们要做的是就通过声音呢来驱动这个球体的位置。在运动图形里边呢，我们找到一个效果器，就声音效果器。我们把这声音效果器呢放在球体的下边。在变形器里边呢，我们使用的是对象。然后呢我们找到一个声音，我们来找一下。我们使用这一个声音，双击否。我们现在呢来播放。你可以看到呢，这个球体呢它就会随着声音呢来有这种运动。我们可以控制它的大小，现在呢是50嘛，我们可以呢把它改作200。我们来播放一下。当然呢，这是一种最简单的方法。在此呢，我们也讲解一个复杂一点的方法。我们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拖出来，我们新建一个球体。那这个球体呢，我们可以让它小一点。我们把这个球体呢变得小一点，然后呢，我们新建克隆对象，克隆这个球体，我们让它呢克隆1份。我们选择克隆对象，在效果器里边呢，我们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拖进来。那现在我们播放的时候啊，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就会影响这个球体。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，如果呢我们能让这个球体的位置呢始终等于这个球体的位置，就球体1的位置，那就 OK 了。我们把它改下名字吧，它呢是球体 A。如果呢我们可以让球体 A 的位置始终等于球体 B 的位置，那这样就 OK 了。我们选择球体 A， 对它呢添加，我们找到 Espresso， 添加一个表达式标签。关于 Espresso 呢，我们在后边的课程当中也会有讲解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先使用一下，也算是一个预热。我们把这个克隆对象呢拖进来，在 Espresso 里边呢 ，Espresso 池我们点一下，你可以看到呢，这里边就会有运动图形。这个运动图形对象啊，它里边呢会有很多的数据，我们把它呢拖进来，我们让它呢输出对象，输出克隆对象的某一个索引，因为它现在呢只有一个对象，就这个 B， 所以呢这个索引值就是0，也就是第一个对象。它的什么属性呢？我们输出它的全局矩阵。全局矩阵呢，就是它在视野坐标系当中的移动位置旋转缩放。我们把这个 A 呢也拖进来，我们把这个全局矩阵呢输出给这个对象 A， 在这里呢我们也找到全局矩阵。那你看啊，我们把这个球体 B 呢改的小一点，或者呢我们把它呢换成一个小方块，其实道理呢都是一样的。我们把它呢换一个小方块，把这个 B 呢删掉，小方块呢小一点。我们可以看到现在 A 的位置呢就这个小方块的位置。我们来播放 A 的位置呢始终都是小方块的位置。我们再来看
这就是一个比较复杂一点的方法。那好，我们把它呢删掉，我们还是呢使用简单的方法交给这个对象。我们把这个螺旋线呢向上移动一点，就离这个球体呢近一点。那好，我们现在呢来播放它这样一个图画，因为它现在呢没有受到重力的影响，这个线呢就好像是在太空当中一样，它是一个很自由的运动。我们点击这个样条动力学，我们让它的粘质呢大一点。粘质呢，它就好像是让它在一个很粘稠的液体当中一样，阻止它的运动。我们来看，那现在这个值呢是有点大的，我把它呢改为20。我们再来看，我把这个样条呢改为刚性的。我们来看一下。我觉得粘质为10呢就差不多。我们想要的一种状态呢，就力的一种传递。我把声音对它的影响呢改到再大一点，在参数里边呢，200呢，我们把它改为300。把这个线呢再往上一点，或者呢把这个球体呢向下一点。我们来播放。我们新建一个灯光，在这里呢，我们使用的灯光类型为聚光灯。为什么要用聚光灯呢？因为在 AE 当中我们添加 particle 的时候呢，聚光灯的朝向呢，就代表了发射器发射的方向。我们把它呢变得小一点。我们新建一个克隆对象，克隆这个灯光。我们让它呢以对象的形式来进行克隆，以这个螺旋线呢来进行克隆。在变换里边呢，我们让它有一定的旋转，旋转90度。我们现在呢继续来进行播放。现在它的朝向呢是不对的，这灯光的朝向是不对的。我们把排列克隆呢关掉，把这个球体呢向下一点。我们现在呢让这个灯光呢多一点，是10个，我们把它呢改得很多。一般情况下呢，我们把它数量改为几百个。然后呢，我们选择克隆对象，在运动图形里边呢，我们再对它添加一个声音效果器。我们点击声音效果器，我们选择一个声音，依然是这一个声音。我们可以把第一个声音效果器呢先关掉，我们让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影响灯光的位置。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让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来影响灯光的位置，还有呢它的颜色。什么位置呢？我们看一下哪个方向呢？就是 Z 轴的。我们播放。应用模式呢，切记我们把它呢改为不符。我们播放。我们也可以呢勾选使用过滤，我们把这个宽度呢设置的宽一点。我们播放。在参数里边呢，我们把这个颜色呢开启。我们设置一种颜色，然后呢，我们双击设置一种颜色。设置一种颜色。
们来播放看一下。播放。我觉得什么样的感觉比较好呢？就是当它声音呢在某些地方有那种鼓点的时候呢，这里呢它的颜色会有一种闪烁的感觉。我们再来看。现在这个灯光啊，你可以看到这些地方啊，它是黑色的。我们让它呢有一个基础的颜色。我们选择克隆对象，我们对它添加着色效果器。我们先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关掉。着色效果器呢，我们把它缩放呢当然是关掉的。我们先让它呢影响它的颜色，颜色是开启的。在着色里边呢，我们选择一个贴图，比如说呢，我们选择这个贴图。阿尔法强度呢关掉，那现在呢它会有一个基础的颜色。如果呢你觉得这个颜色不好，我们再来换贴图就行了。还有一点呢，我们可以让这个贴图呢是一个序列，我们在 A 当中啊做一个非常漂亮的序列，然后呢我们这个灯光的颜色呢不就随着时间呢发生了变化吗？那这个最终效果呢肯定也会更好。我们选择克隆对象，我们把这个声音效果器呢放在下边，先让它有一个着色效果器。那这个着色效果器呢，影响的是灯光的一个基础颜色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勾选声音效果器。那现在声音效果器的颜色呢，就完全的把刚才颜色呢给替代了。你可以看到它依然是黑色的。所以呢，在这里它会有一个混合模式。我们把这个混合模式呢改为添加。黑色的添加刚才的颜色呢，就是等于说把黑色呢给滤掉了。添加，你可以看到呢，等于说呢黑色呢就给滤掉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就是叠加。那我们再来播放呢，来看一下。我们回到最开始，我们现在呢激活一下第一个声音效果器，就是控制球体位置的这个效果器。我们把这个球体呢向下一点。我们现在呢来进行播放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当我们把它呢导入 AE 之后呢，是什么样一个状态？我们把这个灯光呢改一下名字，比如说呢叫它发射。我们选择克隆对象，一定记得呢对它添加外部合成，勾选子集，这样的话呢，它才能把这个灯光呢导入在 AE 里边。我们让总的时长呢是500帧。我们设置一下大小，帧速率呢就是25，锁定比率，输出呢全部帧。在保存里边呢，我们最重要的一定记得呢，就是合成方案呢要保存相对全部勾选就行了。然后呢，在这里边我们 PNG 序列，声音1，声音1，保存。现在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渲染，当然呢，我们也可以直接点击保存方案文件，把这个球体呢向下移动一点。我们先渲染一帧呢，现在什么都没有的，因为灯光呢它是看不到的。我们选择这个灯光，在可见灯光里边呢，我们勾选一下可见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渲染的时候，这灯光是可以被看见的。我们就可以渲染来看一下。我们点击渲染，这个渲染的速度呢还是非常快的，而且呢，我们可以非常直观的看到这个灯光的颜色。灯光的颜色呢，代表的就是以后粒子的颜色。当然现在呢，这个灯光呢有点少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灯光呢只有100多个，其实呢是有点少的。正常来说呢，我觉得500个左右的灯光呢是比较好的。
当然呢，在我们导入 AE 之后呢，我们添加粒子的时候啊，肯定会比较卡的。不管你电脑差一点呢，还是电脑好一点呢，它都是会卡的。因为好的效果呢，你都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你就像是好莱坞啊，他们做电影的时候，他们的电脑呢肯定是非常非常好的，但是呢，他们渲染一帧呢，可能也需要很长很长时间，可能一帧呢都需要2天时间。只不过呢，他们是有渲染农场嘛。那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渲染完毕了，我们打开 AE 双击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现在它会有一个 AEC 文件。我们双击这个 AEC 文件，它导入的时间呢可能会比较慢，因为呢有很多很多灯光，甚至呢它会出现这种假死的状态。我们展开，我们来看一下双击。那你现在呢就可以看到，现在呢会有很多很多灯光，100多灯光，灯光呢都这样一个形态。我们可以按键盘快捷键 Ctrl+Shift 加上 H 键，把这灯光呢隐藏一下。Ctrl+Shift 加上 H 键，灯光会显示。我们现在呢新建一个纯色图层 Solid。我们现在呢就要添加粒子，我们添加一下 Trapcode 里边的 Particular。Particular 呢是 AE 当中最强大一个粒子插件，也是必学的一个插件，非常非常强大，也是很容易出效果的。我们添加 Particular， 我们把这个灯光呢暂时的隐藏一下，把最下边这个图层呢也把它关掉，灯光呢也把它隐藏一下。现在的粒子啊，它是一个非常普通的发射器。我们看到，我们最重要的是呢，要把它切换为灯光发射器。我们现在呢，点击这里，把发射器的名字呢以什么开始呢？以 F 开始的，就这里发射，所以呢以 F 开始的。如果呢你的名字是以 A 开始的，我们在这里呢就是 A 开始的。我们点击 OK。现在呢这个效果呢非常的差。我们把发射器的大小呢改为0、0、0，把粒子的方向呢改为方向型的，这样的话呢它会有一个方向。我们展开粒子属性，我们让粒子的颜色呢来自于灯光，粒子的大小呢让它小一点，改为1。让粒子的模式呢是 ADD 的，就叠加的模式。我们从200帧开始呢来预览，200帧到300多帧吧。我们先把粒子的惯性呢改为0，速度的随机值呢也改为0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。让它大小呢改的再稍微小一点，改为0.6。我们现在来播放的话呢，它就会显得非常的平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是一个非常匀速的发射，没有任何个性啊，没有随着声音的大小呢，它速度快一点啊，粒子多一点啊，非常的普通。我们看，非常的普通。只不过呢，它的形态会有一些变化。我们现在呢，来找一下这个音乐，双击，我们找到这个音乐，把它呢拖进来。如果你在操作的时候呢，会比较卡，那我们可以这么做一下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声音1呢 Ctrl+D 复制一下，它现在呢就复制了一份。我们进入它内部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先把它呢关掉啊，这样的话呢速度会快一点。我们把这些灯光呢删掉，只留下呢一点点的灯光，我们用来做测试，留下几个灯光就行了。那好，就这么几个灯光，它速度呢就会快很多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速度呢快很多。我们就在这里呢来进行调整。
我们先来预览一下，按键盘上的0，我们来预览一下。非常的平，我把这个声音呢改的小一点 ，LL， 改为-10。现在呢，我们选择这个声音右键，我们找到 Convert， 就是把这个音频转换为关键帧，我们点一下。现在呢，它会生成一个图层，这个图层上面呢会有很多的关键帧，这就是它关键帧，左声道、右声道。我们把这2个声道呢全部删掉，留下一个展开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它就会有这种大小的变化。我们点击一下。我们可以点击图表编辑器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声音呢会有大有小，就小的话呢，也就是3啊、2啊这么一个数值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展开一下，我们找到 Particular Emitter， 就是发射器。我们先来控制它速度，按照 Alt 键呢点击一下，我们拖拽，一直向上，我们把它呢放在这里。这个时候呢，粒子速度就是基于这个声音的大小的，当然呢，现在这个值呢的确是有点小，我可以让它们整体呢乘一个数值，乘以多少呢？我们就让它乘以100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100呢有点大，我们让它呢乘以40，还是有点大，乘以20。我们来播放看一下。20呢有点小，我们把它呢改为40。同样的呢，它每秒发射的多少呢，也是受到声音的控制。我们按照 Alt 键呢点击一下，就添加表达式。我们点击这里呢来拖拽，我们让它乘以多少呢？我们让它呢乘以20。声音越小呢，它发射的粒子呢就越少。我们播放。声音越多呢，它发射的粒子呢就越多，速度呢也越快。我们来播放预览一下。我们选择 Particular， 我们让它呢有一定的惯性，就是 Velocity from Motion， 这里呢代表就是惯性，给它一定的惯性。我们来预览看一下。我们现在呢选择这3个图层 ，Ctrl+C 拷贝一下，我们进入这个合成，很多很多灯光，我们把这2个图层啊删掉，把刚才的图层呢 Ctrl+V 粘贴一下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当然了，我们这个效果呢是需要反复的调整的，特别是在 C4D 当中，灯光的运动形态呢是非常非常讲究的。我们来预览，先看一下，预览的时候呢速度会比较慢。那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现在这个粒子呢，看起来也还可以，但是呢是有点凌乱的。这和灯光呢有很大的关系。我们可以呢把这个惯性先改为0，看一下还凌乱吗？改为0之后呢，发现就会好很多。但是在这个地方呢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的凌乱。我们当然呢希望它会有一定的凌乱，但是呢不要太多。我们进入 C4D 来重新的设置一下。我们先把声音效果器呢关掉，我们移动它的位置。我们来播放看一下，我们把这个带宽呢改的宽一点。那你看啊，现在呢它就没有那么凌乱了，改的宽一点。播放。也可以呢把这个数值呢改的小一点。至于说这个值呢到底应该多少，我们是需要测试的。我们勾选，把它的位置呢放到这里，播放。
们再来渲染一下，改一下名字，叫做声音2。声音2，我们来渲染一下。那好，我们现在呢进入 AE， 双击 Render 声音2。我们选择这3个图层 ，Ctrl+C 拷贝一下，我们进入里边 ，Ctrl+V 粘贴 ，Begin 开始。我们把最下边的图层呢隐藏一下 ，Ctrl+Shift 加上 H 键，我们让它呢有一定的惯性，改为10。在物理场里边，我们对它呢添加一定的空气阻力，我们让它呢是0.6，让它的速度呢可以再大一点，改为80。空气阻力呢我们给它是1。那好，我们再来预览一下。我们现在呢来看一下，我觉得整体上呢还可以，就问题就是呢现在灯光太少了，所以说呢现在这个粒子呢看起来非常的稀疏。我们只能呢重新渲染。我们把这灯光呢改为350个。我们现在呢再来渲染一下。声音3。我们点击渲染。我们现在呢进入 AE， 依然双击，我们找到这个 AEC 文件，速度呢肯定会比较慢，那这一次的灯光呢会比较多。我们选择这3个图层 ，Ctrl+C 拷贝一下，我们进入这里边，双击 ，Ctrl+V 粘贴，我们把这个图层呢隐藏一下。那好，我们来预览，我们就预览这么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关于这个案例呢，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。方法呢，就这个方法。至于说细节呢，就需要我们反复的来去尝试，来去调节。最后一点呢，灯光越多，这些粒子呢看起来就会越精细。我们现在呢，灯光还是不够多。那好，我们这节课呢就讲到这个地方。